对不起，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人接听，请稍后再拨。今天好像是你老婆出狱的日子。那又怎样？你们在干什么？你不都看到了吗？离婚吧，我要带安乐离开。你一个罪犯，有什么资格要抚养权？我是替你顶的罪。不就只有我知道吗？哦，对了，时间刚刚好，让你看场好戏。林氏集团已宣告破产，董事长林国栋已坠楼身亡。给我订回国的航班。本台将持续跟进。不可能，不可能！别着急走啊！你干什么？你爸是当场死亡，没有任何错，要不要感谢我？是你做的。为什么？为什么？我爸妈当年从楼顶上一跃而下，你爸第一时间捂住你的眼睛，而我呢？我眼睁睁看着我爸妈死在我眼前，那滩血我这辈子都忘不了。你爸妈自杀跟我们家有什么关系？是我爸把你带回我家照顾了十几年，他那是补偿。我在你们林家装了孝顺儿子，装了十几年，就为了让你们家破产，还给他机会自己解脱。你不商量吗？我们是一家人，我们还有孩子。哦，对了。我们还有孩子呢，孩子呢？那应该是跑出去迎接林可夏。你要干什么？你害死了我爸，还要对安乐做什么？看来你在监狱挨那么多打，还是不长记性。你早就知道了，就是我特意让人每天照顾，我怎么会不知道呢？两年了，没有一个人来看你。姐妹们，林大小姐明天就出狱了，咱们今天好好盯着。吴星海，你没有犯罪，你是故意把我送进监狱的，对吗？不把你这个亲生女儿送进监狱，我这个养子怎么取得你爸的信任？要不然，我又怎么有机会抓到你爸的把柄，逼他跳楼呢？妈妈。安乐，你没事吧？他们有没有把你怎么样？安乐，安乐，把他给我带出去！以后这个别墅归姓傅。安乐，妈妈，不要妈妈！安乐，妈妈，安乐，妈妈，妈妈，妈妈，我要妈妈！别动！傅星寒，安乐是你的女儿，你要对她做什么？我女儿。瑶瑶才是这个家的唯一女主，而小陈才是我唯一的儿子。傅星寒，你个畜生，你放开安乐！好好享受，带人！别跑！别跑！你们干什么？跑了！别怕，可夏是我，你安全了。秦深，爸爸死了，被傅星寒害死了，他还抢走了安乐。我知道，我知道，我看到林叔叔出事，就立马回国了。还好找到你了，不然真不知道你会发生什么事情。傅星寒，他就是个畜生。
都是当妈妈的人了，怎么还这么爱哭？傅星寒不是好人，相信我，他会受到应有的制裁。喝点水。你先好好休息，我去给你买点吃的。妈妈，我要妈妈！阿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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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悄悄出来，妈妈带你离开。妈妈，妈妈，阁下。你居然还敢出现在这儿，李婉瑶，求你放过我的女儿！开什么玩笑，这丫头可比你有用，去处理一下。这，慢点，阁下，带孩子先走。别着急走啊，林可香，还有场好戏等着你看。老公，快点哦，我和儿子在家等你。好，宝贝。程景深，我记得你，你不就是林可夏的青梅竹马吗？当年你百般阻挠她嫁给我，我还担心易小夏呢。我当初就应该直接带走她，是我害她落入你这个畜生手里。她就是死皮赖脸的扒着我，我能怎么办啊？啊！当初是我眼瞎心盲，才看上了你这个人面兽心的畜生。我告诉你，程景深。老子玩过的女人，我就算杀了。你站开！我告诉你，程景深，你这一拳，老子要让林可夏把一倍千倍的还回来。带走！可夏，可夏，怎么样啊，程景深？看着自己心爱的女人落难，是不是很无力啊？你们几个，好好的照顾程先生，记住了，待客之道。赶紧给我找！可香，你到底在哪儿啊？你人在哪？见面了，你要什么都可以。程景深回国了，帮我盯紧他的一举一动。好，既然离婚协议已经签好了，你放心，我会趁早。在地下断绝的，你要杀就杀我！安乐是你的亲生女儿，你怎么下得了手？什么亲生女儿？我没有听错吧？我只有一个孩子。你女儿本就是个病秧子，要不是她骨髓跟小陈配型成功，监狱里你就归西了。你们祖孙三代早就地下相聚。小叔已经准备好了。要不要多筹点备用？毕竟以后可是你。骨髓抽取后只能保存五年。我们已经开始麻醉了，请你们先出去吧。安乐，安乐，安乐，不要，安乐，安乐！妈妈救我！妈妈救我！安乐，以后乖乖的，不要再。林小姐，安乐他，安乐，安乐，你说句话呀！安乐，你是不是因为妈妈不在家，生妈妈的气了啊？哎呦，我去哪都带着你，你醒一醒好不好？安乐，你醒一醒、啊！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
生日快乐！妈妈，我爱你啊！我也爱你啊！大哥，等妈妈一下，不要走太快。阿乐，阿乐，可笑！可笑！可笑！是我，可笑，对不起，是我来晚了。好吗？林可夏，林可夏，活着可不比死了舒服。可夏，吃点东西吧。乐没了，我累了，先休息去了。可夏，可夏，听得到我说话吗？景深哥哥，我叫林可夏，叫我可夏吧。好的。可夏。景深哥，都毕业了，你怎么还不找女朋友啊？景深。我要嫁给傅星寒了，你一定要过来见证。可夏，我一定护你周全。可夏，你在这等我一下，我去给你取药。麻烦问一下，出院手续在哪儿办？傅星寒，这个畜生，我要杀了你，你按了报仇！我告诉你，可夏。上次让你跑了，这次杀了你！告诉你个好消息，你女儿的骨髓质量很棒，我儿子手术非常成功，排异法也很小。不行啊，李婉瑶，我诅咒你们，让盛世师不得好死！这、可笑，对不起，是我没有保护好你。我想要喝水。好，等我一下。杀了傅星寒好吗？杀了他！杀了他！可笑，冷静一点。杀人解决不了问题，为了那个混蛋把自己赔进去不值得。我不管，你到底帮不帮我啊？我要杀了他！你不帮我，好了，我再进去。你别拦我，你不要拦我。您好，林可夏小姐，我是林先生的律师。林小姐，林老先生生前给你留了一份遗嘱。爸爸立过遗嘱。你入狱后不久，林氏集团危机，林老先生就已经立下了遗嘱，由您接手林秀集团。这是林老先生秘密运营了10年的公司，傅先生不知道，请您节哀。可夏，对不起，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爸爸已经去天上陪你妈妈了。爸爸老了，无中用了，最大的愿望就是你余生能够幸福安乐。可夏，还有我，我还在。
你知不知道我心寒都做了什么？那个人渣，他骗我说他犯了罪，我二话不说就替他顶了罪，他后面说会对我一辈子好，结果这是他刻意安排。我在监狱也多谈了整整两年，我终于回家，可他现在跟李婉瑶偷情，安乐主命，他还抽走了安乐骨髓，救了他的私生子。这几事，我女儿没了，还有我妈，是被他妈狂躁症发作时活活给累死了。阁下，别说了，别说了，无论付出什么代价，要我杀了他，要毁了他，我都为你做到。太便宜他了，我要夺走他的一切，亲手将他送进地狱。林总，喝好。林总，我们追随林老先生多年，他的事我们也感到十分的遗憾和痛心，请你放心，我们一定会跟你一起把立秋做大做强。谢谢各位，这是程景深，他是我的老师，更是我的家人，我想任命他为立秋总理，一起做大立秋，拿回爸爸的遗弃。刘志深，不行，准备好迎接我的报复。恭喜林总，立秋集团首战告捷，业绩翻倍。你这位神秘董事长啊，可真是声名鹊起。主要是程师傅教的好。那为师的拜师。你很有商业天赋，我才不当你师父，我想守护着你就行，守护着你就行了。这一年傅星寒应该不好过吧？这才只是个开始。你忙完不用等我，我先去工作了。可嘉，立秋不需要董事长去谈小业务。程景深，放手。你是要去见傅星寒吗？你猜到了，我要把傅星寒和李婉瑶加在我身上的痛苦一样一样的还回去。你不惜把自己也赔进去吗？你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我根本什么都给不了你。可嘉，我从未想过要向你索取什么。这次重逢以后，我明白了你对我有多珍贵。就算世界崩塌，所有人都离开你，我也会一直陪在你身边。这样的我哪里珍贵？不可以，林可嘉，你清醒一点，还要重蹈覆辙吗？程景深找到那个孩子了，有意思，不惜一切代价把这孩子抢过来。我的好弟弟，七年不见，回国都一年了，怎么不回家看看？你来干什么？你的未婚妻乔宇回国了，爷爷让我来接你，回家履行婚约。我自己会回去解除婚约，你走吧。这么着急解除婚约，看来这个林可夏对你很重要。
副总，公司市价缩水三分之二，面临退市风险。对手公司信息查出来了吗？立秋集团董事长叫林可夏。行，你先出去吧。我自然没想到他有这种本事，我就想抢了。可夏，这一年来我一直在等你，我可以帮你。可夏，你真的愿意帮我？这一年来我想了很多，你送我入狱只是受到了李婉瑶的蛊惑，安乐本就病了，是我没能照顾好他。爸爸的死也是上一辈的恩怨，这些我都可以不计前嫌，但是李婉瑶我绝对不能放过。可夏，谢谢你的理解，你愿意原谅我吗？可夏，秦深，你别误会啊，星海现在只是立秋生意上的合作伙伴。可夏，我有那么爱吃醋吗？我又不是没见过他。程先生，你就这么大度的吗？一会儿可别秋后算账。副总，不好意思啊，我男朋友爱吃醋，合作的事后续公司见面再聊。没问题，可以理解。回家吧。走吧。林可夏，一年了，你依然还是一个愚蠢的恋爱脑。你怎么了？刚刚你说我是你男朋友？对啊，不然呢？不是你说要帮我的吗？帮我刺激他也算是帮我。你怎么了？我快疯了！我看你频繁跟他见面，我嫉妒；我看见他抱怨，我恨不得剁了他的手。可夏，你究竟是没有心，还是装作不知道我爱你啊？如果你真的爱我，那你就帮我报仇啊！帮我把李婉瑶和傅星寒撕成碎片，我就相信你爱我。难道我没有帮你吗？傅星寒现在公司都已经快破产了。不够，光是破产怎么能解我心头之恨？那也太便宜他了。可夏，难道你现在心里面就只剩下恨了吗？程景深，那你真的爱我吗？我们从小一起长大，我的心里一直只有你一个人。如果你真的爱我，那就帮我报仇，不彻底毁掉傅星寒，我这一辈子都不会幸福。你舍得吗？好，我答应你，无论付出什么代价，我都会帮你报仇。我只求你不要再以身犯险了，我真的很害怕你出事，我无法承受再次失去你的风险。那你准备怎么帮我？你想做的我都会帮你做到。在我最危难的时候，愿意出资跟我合作的人也只有你了。来，干杯。得手。我兑现了帮你度过难关的承诺。李婉瑶，你什么时候处理的？马上处理。阁下，我后悔了，我错把云木当珍珠。他李婉瑶算什么呀？在我心里，依然爱的人只有你。那傅小晨呢？当初你可是为了他舍弃了我们的孩子。小晨，傅星寒，你打算怎么处理我？你打算怎么处理我？被你傅太太看到了。没关系，
反正你早晚都要知道的，我懒得解释。傅星寒，你是打算为了林可夏抛弃我是吗？对啊，你不是都看到了吗？我还说什么呀？我限你十天之内从我们家滚出去。你已经有了程景深，为什么还要抢走傅星寒？哎呦，你闹够了吗？啊！傅总，我们暂时不要再见面，等你处理好你的家事，我们再联系。不是，可夏，可夏，什么事啊？这么开心？傅星寒把那份送命合同给签了。傅星寒正跟我表忠心呢，李婉瑶冲过去就给了他一巴掌，真是场狗咬狗的好戏。可惜啊，没有看完。可惜啊，傅星寒这个人太危险了，你以后能不能不要去见他了？这一次我保证可以不受伤害，况且我现在还有你啊。这不是有没有信心的问题。程景深，我只想把安乐的仇给报。我知道你去整傅星寒是为了报仇，可你每次去见他我都很难受，解释不了。所以呢，你不想帮我？林可夏，你明知道我不是这个意思。那你是什么意思？林可夏，你告诉我，你到底还要什么？你还是不愿意相信我能陪你一辈子吗？难道我的真心真的就一文不值吗？景深，我能相信你吗？可强，我该拿你怎么办？不行，不可以！你为什么总推开我？你心里面有没有我？还要折磨我多久？还要践踏我的真心多久？你才愿意相信我？能给你的已经全部给你了。可夏，你心里还是有我的。程景深，我能相信你吗？我能相信你吗？但凡我有的，全部给予你。我的理想，我的爱情，我的信任，甚至是我的生命。程景深，如果你以后要是背叛我，再让我下地狱，我一定后悔了你的一切。我发誓，这一辈子对你忠心不二，如有背叛，任凭你挫骨扬灰，绝不放过。得找个时间，赶紧回老宅，把和秋雨的婚约解除了。早安，程先生。再睡会儿，昨天晚上你太累了。你别老撩拨我了，我饿了。你这饭有歧义啊。我懂。我去给你买菜，给你做好吃的，好好给你补补。再睡会儿。这几天得去看看安乐的治疗进展，等安乐康复再告诉他吧。再试着相信一次爱情吧，程景深，千万千万不要让我失望，不然我不知道自己会做出什么事情。景深，买这么多青菜回去煲汤给你小娇妻喝啊？你们又来干什么？我说了我会自己回去解除婚约的。程景深，你再说一遍，你要干什么？我再说十遍也一样，我要解除婚约。程景深，你会后悔的。哎呀，表妹啊，你也是够可怜的，在国外追了他六年，最后还是被退婚了。
我看上的男人，休想逃出我的手掌心。喂，程先生，傅小晨病危。赶紧救我儿子！医生，什么情况？为什么这么快就复发了？稍等一下，他缺两个。什么意思？你们俩来干什么？你们俩来干什么？陈景深，当初就是在这里，安乐被他们抽了骨髓，我眼睁睁看着他们害死了安乐，还好你救我，我早就成了这里的一缕冤魂。当初我就在想，如果我能活着出去，一定会让他们一个个待见。副总，立秋集团突然撤资，资金链彻底断裂，公司股价暴跌，面临破产危机。还有，您即将被董事会除名。这是你们做的吧？啊！傅星寒，濒临破产的滋味不好受，是不是也似曾相识？你别忘了，你是怎么害死我爸的？你可不要这么轻易的死掉，太便宜，后面还有好戏等着你。你的心脏可要强大一点。老公，你快让云医生救救儿子！你快救他呀！快！妈妈，我疼。爸爸在呢，医生，你去救救我儿子！我求求你了，救救我儿子！救不了，我之前说过，如果再复发，必死无疑。你是最好的医生，你一定还有办法，你快救他！儿子，爸爸在呢，别怕，来吧啊！傅星寒，你有没有怀疑过傅小晨压根不是你的儿子？什么意思啊？老公，你不要听林可笑胡说八道，我只有你一个男人，小晨就是你的儿子。妈妈，我要原创爸爸。宝贝，傅星寒，求你救救小晨，求求你了。 DNA 结果显示你跟傅小晨根本就不是亲子关系。傅星寒，你看着自己心疼了多年的儿子即将死在自己面前，是什么感受？啊，不对，傅小晨不是你儿子。你别骗我！啊！儿子，别杀妈妈！别杀妈妈！李婉瑶，你儿子死在安乐离开的地方，你现在也能体会到我的感受。林可夏，我儿子死，你满意了？不太满意，因为你们还没有受到法律的制裁。李婉瑶，荡妇！傅星寒。我说孩子是你的，你就信了？是你蠢！可笑，可笑！我错了，给我次机会，好吗？不可能！不可能！傅星寒，你这是在害怕吗？别急，你再看看这个。傅星寒，你爸妈死跟我林家有什么关系？是你妈病发的时候拖着你爸跳下去的。你骗我的，你骗我的，不可能！不可能！可强，先交给我，我们回家。傅星寒，你的罪孽自有法律裁决，
这些年你违法犯罪的记录我已经递交给了警方，去监狱里你的所作所为赎罪吧。陈先生，你可被我套牢了，此生就是我的人了，再也跑不掉。好，心甘情愿被你套牢，往后余生都听你的。亲爱的未婚夫，打断一下你和小宠物的卿卿我我，什么时候跟我回家布置婚礼啊？程景深，这是什么情况？阁下，我待会儿跟你解释，我会处理好的。乔宇，我已经说得很清楚，我的婚约是爷爷在国外的时候给我私自定下的，我会解除婚约的。解除婚约？你可要想好。我想的已经很清楚。景深，好看吗？啊，你怎么傻了？对不起，我太激动了，终于等到了你为我穿婚纱这一天。你可以哭，让你久等了，终于等到这一天了。阁下，我想用余生守护你的小女，嫁给我吧，好吗？嫁给我吧，好吗？我要把这个好消息告诉林山，林山。我要结婚了，我保证这次我嫁对了人，你回来当我伴娘好不好？我知道之前执意嫁给傅星寒让你生气了，别跟我赌气。咱们都分开六年了，我想你了，我希望你能出现在我的婚礼上唱歌弹吉他，你一定是最帅的伴娘，就这么说定了。我们拍张照吧。好。啊，我刚从原始森林出来就给我这么大个惊雷，说什么想我了，就是想听我弹吉他了，没用心的东西。林山会不会不理我啊？六年前我结婚你们两个都抛弃我了。我去换件衣服。好。陈景深，我才是你的未婚妻，你竟然带着你的小宠物试婚纱，我有点不高兴啊。乔宇，你不要再来纠缠我了，明天我就回老宅退婚。在国外你就对我爱答不理的，追了你这么多年就像个冰块一样，不过我偏偏就是喜欢你这张冷冰冰的禁欲脸，还有你那个有商业才华的脑子。我没空在这听你说疯话。着急去看你的小宠物吗？他这会儿估计已经快死了。做了什么？林可夏，杀了你！可夏，可夏，可夏，醒醒！可夏，可夏，对不起，是我没照顾好你。我回老宅退婚，扫清我们之间最后一道障碍。好好照顾可夏，寸步不离。妈，我回来了，他怎么在这儿？陈老爷子和小姨让我来的，定一下我们的婚期。景深，这怎么回事啊？爷爷，妈，对不起，我已经有爱的人了，请解除我跟乔宇的婚约。林可夏那个离了婚的女人有什么好的？不过是个离了婚的二手货。乔宇，给我放干净点。哎呀，哎呀，都是一家人，这么大声干什么呀？她是女孩，你就让着她点，给倒杯水喝。
请解除我跟乔家的。乔宇，这个臭小子归你了。你这做的什么呢？爸，程家世代靠信誉起家，既然是婚约，怎么能随便解除呢？我这么做都是为了程家好啊。虽然程景深不是程家血脉，但对外也是程家人啊。你，乔宇，这臭小子一根筋，你跟他生米煮成熟饭，你们的婚约就算成了。啊！你怎么在这儿？景深，昨天晚上对人家那么温柔，怎么就翻脸不认人了呢？竟然给我下药！别这么说，要是小姨给你下的，她说她只认我这一个儿媳妇。滚出去！滚！程景深，真不明白，我哪里比不上林可夏？说不定我肚子里已经有你的孩子了。别以为这样就能威胁我跟你在一起，那是不可能的。程景深，你会为你今天说的话付出代价。林小姐，恭喜你怀孕了。谢谢医生。宝宝，你真的是上天送给妈妈最大的礼物。爸爸如果知道的话，一定会很开心。有了你，程家应该会更容易接受我吧。毕竟，妈妈有过一段不堪的历史。你做梦！你是程阿姨？谁是你阿姨？别跟我攀亲戚。今天来就是为了告诉你，程景深是不会娶你的。程夫人，我已经答应了景深的求婚，请您成全我们。成全你们？你开什么玩笑？我程家是不会让你这种离过婚的残花败柳进门的。没想到你不仅是个离过婚的残花败柳，居然你还是个罪犯。事情不是这样的，你听我解释。别狡辩，程家不会接受你这种女人的，你死了心吧。程夫人，我已经有了景深的孩子，请您看在孩子的份上，请您给我们一个机会。林可夏还要不要脸？不过没关系，你看看好东西。不可能，这照片一定是假的。程景深只是跟你玩玩而已，你还真当真了？不要痴心妄想，景深可疼爱我了。哼，识相的话自己却打了。我可不希望程家出现私生子，脏了我们程家的声誉。乔宇啊，你放心，阿姨会替你做主的。你是我唯一认定的儿媳妇儿。小姨，你真好。林可夏，你的孽种不能留了。程景深，你想明白了吗？妈，请您成全我跟可夏。哼，程景深，你要是敢退婚，别叫我这个妈。妈，我等了可夏十多年，她终于答应我的求婚。我程家的门楣，她一个生过孩子的离异女人更攀得起吗？往后余生，我只守护可夏一个人。况且您真的有把我当儿子，你为了乔宇居然对我下药。你竟然为了这个下贱女人来指责我。你身为程家男人，要什么样的女人没有啊？我这么做都是为你好。妈，对不起，但如果您不同意我跟可夏的话，就当没有我这个儿子。可夏，你醒了，感觉怎么样？程景深，你的小宠物现在正在我手里，我正考虑怎么玩死他。放心，你找不到他。况且，你觉得你能护得住他？他一个无依无靠的孤女，就算你今天救了他，明天照样能把他弄回来。你觉得你能护得住他几次啊？到底要怎样才能放过可夏？我要你跟我结婚。如果你真的爱他，就乖乖留在我身边。好，我答应你。
样不就好了吗？快起来！希望到时候你们不要后悔。佳宇，你干什么？林可夏，你有什么资格跟我抢男神？我有程家的支持，有我爸妈留下的公司和财产，你拿什么跟我比？你那个小公司吗？程锦山，他不爱你。爱？只有你这种蠢货才会相信爱情。我要他，只是因为他有用而已。不过，你肚子里怀着我未婚夫的孩子，我很不高兴。听我未来婆婆说，她给了你钱去打胎，不过你肯定不会听话的，所以让我来处理掉程家的私生子，免得败坏程家门风。程夫人让你这么做的？是啊，程家是绝对不会允许私生子的丑闻的。你看傅星寒那个假儿子不就死了？你这话什么意思？还能是什么意思？傅小辰是程延川和李婉瑶的私生子，那孩子不是不能救，是程延川不让你救。你觉得你和程景生的孩子能活下来吗？乔宇，我求你放过我和孩子，我不和你这样，我去国外，我再也不回来，我求求你。放过你？做梦啊！我倒要看看没了这个孩子还有什么资格缠着景深。乔宇，我求你给我把他按住。乔宇，我求你，你放过我和孩子。谁来着？以前一直围着林可夏转的那个林山，是吧？你走，我让你们走了吗？我，小心！林小姐，你的腹部受到了撞击，再加上吃了堕胎药，胎儿已经保不住了。好好休养，以后还会有机会的。谢谢。家，对不起，我来晚了，想哭就哭出来吧。林山，我在。林山，我在，我在。林山，我的孩子没了，他没了。我知道，你相信我，他们一定会付出代价的。我不会走了，就在这陪着你。不哭了，你看你都哭成小花猫了。你现在需要好好休息，我去给你买些吃的。你会不会一走了之？别把我和那些不负责任的人相提并论，我会生气的。等我回来。程景深背着未婚妻偷偷看望小宠物的行为，我可不喜欢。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只要我想，随时都能知道你在哪。如果你不跟我走的话，可要想清楚后果。对不起，是妈妈没用，保护不好你。干嘛这么惊讶？来来来，给你看个有意思的。诸位，有个喜讯，相信大家已经心照不宣了吧？接下来有请景深向大家亲自宣布吧。别忘了你答应过我什么。
我和乔宇即将订婚。我打掉了你肚子里的孽子，婆婆跟景深答应要给我一个盛大的订婚宴，到时候记得来参加哦。我不信，我不信。老板，太太和乔家都盯得很紧，你最好别给李小姐打电话，现在很多人在监视您的行踪。可乔怎么样了？上次她被乔宇绑架，有没有受伤？我悄悄派人去医院看了一下，没发现什么大的问题，也没有外伤，具体也不太清楚，也没敢多问，主要是怕太太发现。行吧，加快进度，我要尽快拿下乔家，为可夏赔罪。可夏，冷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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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夏，乔家和程家的联姻已成定局了。我的孩子们，他要跟杀了我孩子的凶手订婚。可夏，我听说过一个传说，所有的宝宝都是有灵性的，他们选好了妈妈以后会预知妈妈的危险，你的宝宝一定是预知到你会有什么危险才悄悄走了，等你把身体养好，他会回来找你的。真的吗？真的，你相信我，你现在最最重要的就是把病养好，身体是第一位，你要是不把病养好，怎么去惩罚那些渣男贱女，对吧？笑一个。哎呦，真是惨不忍睹。好了，先好好吃饭，我去跟医生说两句。嗯。可香，你身体好点了吗？你来干什么？可香，对不起，你给我点时间，我一定会劝我妈接受我的。接受什么？接受我当乔家乘龙快婿的情人吗？程景深，你赶紧给我滚回来，准备婚礼。已经没有什么跟我解释的吗？对不起。如果你今天走了，我永远都不会原谅你。你的人可都被小姨控制了，你可要想清楚。程景深，你还记得我曾经跟你说过的话吗？如果你背叛，只有无能的人才会威胁人的。程景深，乔宇，我绝对不会放过你们。林总可谓是巾帼不让须眉啊，近半年立秋集团可谓捷报频繁，有机会深入合作一下。嗯，这位是？我是可夏的保镖林珊。林珊是我最好的闺蜜。各位，我先失陪一下，去补个妆。可夏，弟弟，你这个小宠物可真是美艳动物，不用我想。你要不下手的话，我可伤了。我警告你，离他远一点。说，找到那个孩子了，带走，一定给我好好照顾他，他可是我未来的底牌呀。哎呀，这是爱屋及乌啊！安乐、可夏，这两个软肋，我一定要好好利用。乔宇，如果你怀上了程景深的孩子，可夏会怎么样？还是你有主意啊？程先生，都半年了，还没有当上乔家的乘龙快婿，还是乔宇移情别恋了？还是说，你对我这个旧情人
恋恋不忘。程景深，想发情，回家去找你的未婚妻。可笑，你故意跟别人亲近刺激我是不是？你到底还要怎样啊？你以什么身份跟我？青梅竹马，前未婚夫，还是师父？你干嘛要这样作践自己？程景深，傅心寒犯了错，都付出了代价，如今在监狱里赎罪呢。你呢？你没有犯罪，渣男不犯罪。不是的，可笑，你听我解释。放开他，我没事。程先生，我对有妇之夫不感兴趣，就算你跪着求我，我也懒得多看你一眼，请自重。谢谢你，谢谢你照顾他。程景深，你有什么立场说这句话？但凡我喜欢一个人，披荆斩棘我也会保护他到底。喂，陈先生，安乐被人抢走了。林可夏，我怀孕了。程景深他程英川是懂诛心的。程景深，你的爱情被我毁了，这就是你在国外漠视我六年的代价。程景深，你竟然跟他有了孩子，他竟然跟你还有我，我会一直陪着你的。于医生，于医生，安乐呢？他被人带走了，我被打晕了，什么也没看到。不过他的病情已经稳定了，辛苦你了，我会派人去找他。废物，自己爱的女人都没勇气抢回来，连安乐也给弄丢了。再等等，等把一切都处理好。多瞧瞧危险，把安乐找回来再去解释。可香，再等等我。老板，林小姐最近在查乔宇在国外的事情，尤其是私人关系。还是可香聪明，把我们收集的资料全部放出去，收购乔氏的进度加快，等不及了。乔氏，你出来了。你未婚夫程景深先生知道你在国外滥交吗？你们的婚约还会继续履行吗？身为乔氏领航人，回答一下，你会怎么应对这次危机？乔小姐，回答一下。乔小姐，正面回答一下我们的问题。乔小姐，既然人到齐了，那么我宣布一下，由于乔宇的丑闻导致集团出现声誉危机，股价暴跌，撤销其乔氏集团董事。你说什么？你凭什么？凭我现在是乔氏集团最大的股东。小姨不会允许你这么做的。那你大可以去问问我吗？他偏向你还是偏向你？景深，你的商业才能确实厉害，这么简单就把乔家的资产并运到了程家，厉害，咱妈一定会夸你。不过你的那个小宠物啊，似乎是追不回来了。那是我吗？还有，可夏是我心爱之人，不是什么。程景深，我提醒过你的，你可是王啊！你有的东西，我一定要抢，抢不到我就毁掉。林可夏就是下一个。我告诉你，我认定的儿媳妇只有乔宇，就算你报了乔宇的丑闻，我也不在乎。你干什么？最讨厌你这种为老不尊的无耻泼妇蹬鼻子上脸了。你怎么说话呢啊？你个没教养的东西。教养是留给有教养的人，不是给你这种倚老卖老的东西。老太婆，我对你的儿子不感兴趣，你那个人尽可夫的儿媳妇配他刚刚好。来人，报警。
告诉周律师，务必把这个老太婆送进去关一阵，越久越好。你个小贱人，只要我还活着，你就休想嫁给程景深。林总，正式认识一下，我是程景深的大哥，程延川。我对程家人不感兴趣，请离开。别这么无情，我跟程景深不一样。程延川，你就是李婉瑶儿子口中的延川爸爸，对吗？确实有这么一个女人，前段时间跑过来跟我说，给我生了个孩子。怎么，你吃醋了？我可以告诉你，程景深的软肋，那就是他妈妈。如果你拿捏住了他，就等于拿捏住了程景深。你搞错了一件事情，我要收拾老太婆不是因为程景深，而是这个老太婆自己。下一个就是乔宇。老板，老夫人被抓了，罪名是盗取商业机密和故意伤害，是林小姐报的案。什么？而且林小姐说，一定跟老夫人死磕到底。喂，可笑。程先生，你的未婚妻在我手里，看在往日的情分上，你亲自领她回去吧。她没伤害你吧？你在哪儿？我现在去找你。林可夏，你到底要干什么？还能干什么？报仇啊！也不是怀了程景深的孩子吗？怎么肚子还是这么平？我根本没怀孕，我倒是骗你的，只是刺激你罢了。没怀孕，那最好了。像你这么坏的女人欺负孕妇，我还真是有点于心不忍。没有怀孕，就没有心理负担。嗯？你要干什么？林可夏，求求你放过我，你放过我！放过你？我当初也是这么跟你求饶的，你放过我了吗？景深，景深，救救我！你以为他能救你？林可夏，你凭什么这么对我？怀了程景深的孽种，我打掉他天经地义！对不起。不知道你受了这么多委屈，都是我的错，都是我的错，是我对不起你，对不起孩子。可笑，乔宇他是罪有应得，但是拜托你放过我妈好吗？我妈是不可能去偷什么商业机密的，她一个老太太什么也不懂啊。在这儿等着我呢，你妈可不是普通的老太太，阴毒狠辣，商业机密算什么？该不会是你唆使的吧？原来你心思这么歹毒，你就这么想我的吗？你怎么还一副委屈的样子？是你妈不由分说闯进来，扇了我一巴掌，拿了我的平板。对不起，对不起，要是有用的话，还要警察干什么？可嘉，你到底要我怎么做，你才肯放过他？怎么做都不可以，坏人就应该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老太婆那里。算是暂时的一点利息。阁下，我求求你，我求求你撤诉吧，求求你放过我妈。我妈年纪大了，她一辈子心高气傲，她受不住坐牢的委屈啊。受不了坐牢的委屈？那她会不会在监狱被气死？那正好，省得我白费力气了。阁下，就这么恨她吗？没错。我是恨他，恨乔宇，我恨不得把他们都千刀万剐。到底发生了什么？为什么你会突然变得这么狠呢？因为是你妈让我把你们孩子打掉的呀。如果你以后背叛我，再让我掉进地狱，我一定会毁了你的一切，你记得吗？记得，你当初是怎么答应我的？我发誓，一辈子对你忠心不二。若有背叛，任凭你挫骨扬灰，绝不反抗。我不会让你挫骨扬灰，我要让你好好的活着。可嘉，可嘉，今天已经跪在这里。
告回孩子的亡魂吧。当初我被乔宇各种羞辱，今天我要百倍还身，明白了吗？明白。是。林可笑，林可笑，可笑，对不起。你来干什么？当然是来感谢林小姐啊，感谢你在家族继承人大选之前帮我干掉了程景深这个最大的竞争对手。我跟程景深是私人恩怨，与你无关。小美人，我也是程家人，而且是程家正经的血统，考虑考虑我呗。我很喜欢你这么聪明的女人。程言川，我对你不感兴趣，或者更直白一点，我看不上你。你是对我不感兴趣，还是对程景深余情未了啊？爱情是世界上最廉价的东西，我不需要。你走吧。好。还有感情事，我倒要看看结成死仇之后，你们还能不能爱下去？程景深啊，程景深，这女人可是……500万，保释程夫人一天。好，成交，我明天就去接人。林可夏，你怎么出来了？就你那点本事，怎么斗得过我们家程景深呢？我今天来就是告诉你，就算没有乔宇，你也不可能嫁进程家。看来程景深对你的爱也没有那么深了，考虑考虑我呗。我给你准备了一份礼物，保证你喜欢。滚！别这么凶嘛，等着你的礼物，等着，开心点。程景深，你又骗我，我一定会让你付出惨重的代价。哎，妈妈，从小到大你对我最好了，儿子有个忙想请你帮一下。乖儿子，我能帮你什么忙？儿子，这么多年你受委屈了。当年我和你爸相爱，有了你，后来被迫嫁给你二叔那个病秧子，让你当了这么多年的私生子，妈心里一直有愧呀。妈，你说这些干嘛呀？哎呀，妈，既然你受委屈了，那就请你帮我去死一下吧。什么？你说帮我跟程景深还有林可夏结个死仇？我早就知道程景深是你从孤儿院带出来忽悠二叔的孤儿，亲妈又怎么样？还不是让我当了30年的私生子，让我喊了你30年的二婶。只要你被林可夏逼死，事情才会变得有趣。妈，妈，景深，节哀，二婶她实在不愿意再回去坐牢，留下遗书，自杀了。他说的更惨烈的代价原来是这样。我帮你杀了程景深他妈这个老太婆，这份礼物你还满意吗？帮我杀了老太婆？这就是你说的更惨烈的代价。你恨我就冲我来，你杀了我宰了我都忍，为什么要逼死我妈？我没，是我看错了你，在你骨子里面你就是一个狠毒的女人。你竟然说我狠毒？为了仇恨你什么都能抛弃吗？你对我没有半点真心是吗？你之间的回忆全都是假的吗？
是假的，是你先背叛我的。我说过，如果你背叛我，我一定会毁了你。我明白。这一下，你们隔着血海深仇，再也没有机会了。我这辈子就两个儿子，偏偏他们还爱上了同一个女人，都怪我执意要让儿媳嫁给体弱的老二，想不到他早就和老大生下了严川。怪我让严川当了30年的私生子，性格都扭曲了。你为何突然讲起以前的伤心事了？这严川呐，好歹也是我们程家的血脉，但能力比起景深那真是差的不是一星半点儿。最重要，这孩子心狠手辣，我亲眼看见他毒死了自己的母亲。什么？那我们要不要去报警啊？程家的声望不能被毁呀，母死不能复生，不能再搭上一个严川了。过几天我开个会，宣布严川是继承人。那这样的话，景深少爷他会出走的。是假意宣传，我会要严川一年内生下程家的第四代，孩子记在景深的名下，景深宅心仁厚，一定会善待这个孩子。等过了一段时间，寻个理由让严川退出继承之位就好办了。自以为是的老东西，你只能去死。林大小姐，心情不好？你来干什么？别这么无情嘛，当然是找你谈合作的。你看我们上次合作多愉快。我从未与你合作，我只是收拾程景深而已。不重要，收拾程景深就是在帮我。如果你能帮我夺取到程家的继承权，我分你50%的股份，程家家族50%的股份，这样怎么样？你懂的。怎么合作？和我的公司合作，开拓业务，帮我赢得爷爷的信任。只是开拓业务？需要一点小小的配合，但是与你无损。明天，你作为我最重要的合作伙伴，跟我一起出席家族。严川，这位小姐是？爷爷，这位是我的女朋友，立秋集团的董事长可夏。今天这个会议是宣布我成为家族继承人，你最好别让我下不了台。我可是连我亲妈都敢杀的，你要跟我比狠吗？啊哈哈，我跟可夏刚刚定情，情不自禁，不好意思。年少有为。不错不错，程家的繁荣就靠你们这一代了。我决定，程家下一任继承人，程延川。延川呐、啊，考察期一年，爷爷早就想享受四世同堂的天伦之乐。爷爷，我巴不得马上跟可夏结婚，给您生一队足球队出来陪您呢。会议结束，程家的发展就靠你们了。我提前继承人协议，你四处逛逛，最好不要搞出什么树丧绯闻之类的。你到底要干什么？小雨，你报复了，我妈也被你逼死了。是我无能，保护不了你和孩子。你到底要怎样才能平复你心中的仇恨？怎么样都不可以，我说过我要毁掉你的一切。那是不是我死了你才满意？是，你死掉才好。表现得很好，我很满意。从小到大，我还是第一次看到程景深这么失魂落魄的样子。我太兴奋了。他
他是你兄弟，不要伤害他。哎呀，我的女朋友这么善良，那得看你的表现。你知道，程家上上下下都是大人。林可笑，你好狠的心，竟然要我死！连城安，好歹是我们程家的血脉，比起这个景深呐，差的不是一星半点。最重要的是，严川这孩子心狠手辣，我亲眼看见他毒死了自己的母亲。你，我会要求程严川一年内生下第四代孩子，然后过继给景深。景深宅心仁厚，必定会好好照顾这个孩子。那严川呢？随便找个什么借口，让他放弃做这个继承人。我还知道，是你害我当了三十年的私生子。我名义上那个二婶，其实就是我的亲生母亲。老东西，你那两个儿子也是我杀的，惊不惊喜？意不意外？你为什么这么做？我为什么这么做？因为你们程家欠我的。我本来以为我是程家唯一的血脉，你们都会善待。结果你呢？结果你也只是为了利用。去地狱打你的如意算盘吧！程景深，你居然害死了爷爷！程景深气死了他爷爷，不可能，程景深不可能气死他爷爷，这一定是程延川设的局。我去给陈老爷子上个香。你能不能不要去啊？你忘记他怎么对你了吗？我很快就回来。上香，你到底是在骗我还是在骗自己？程景深真的有那么重要吗？我以家族继承人的身份宣布，将程景深永远的逐出程家，家谱除名，不得动用程家半分资源。逐出家族，逐出家族，把他身上值钱的东西都给我扒了。还真是个禽兽，都反目成仇了，还留着我身上。陈川，够了！陈川，够了！住手！确实不应该让你看到这么血腥的画面。滚吧！林可香，我没有家了，我现在生不如死，一无所有，你满意了吗？你恨傅星寒，恨李婉瑶，恨乔雨，恨我妈，我都理解，是他们对不起你。可你如今恨我，比恨他们任何一个人都要重几倍。大车，你为什么要跟乔雨走？为什么要背叛我？背叛？你对我有过半点信任吗？也对，像你这种满心满眼只有恨的人，
却怎么会在阳王？是我心甘情愿任你肆意侵扰，是我自作自受，林可香。 当初是我威胁程景时，不跟我结婚，就撕碎。你知道那张亲密照是怎么来的吗？是他妈妈给他下药，亲自送到我床上来的。可是他宁可割手放血，都不肯碰我一下。你说什么？我在国外追了他6年，可他就像个石头一样，根本就捂不热。后来我才知道，他喜欢了你十几年。 十几年，是不是很好奇我为什么现在往好无喜？因为我的表哥是程延川啊，我们兄妹两个都奉行一条准则：得不到就毁掉。他对程景深可是恨之入骨啊！你们怎么这么狠毒？你有什么资格说我呢？要不是你不信任程景深，他能落到今天这个地步吗？你伤害了一个。 从头到尾都没有背叛过你的男人，你和程景深再也没有机会了。不行，别倒下，我得去找景深。 林可香，你还想要什么？我现在已经什么都无法给你。对不起，是我错了，我们回家好吗？你家，我哪还有什么家？不想让我死吗？好，我满足你。 放手！不要，我错了，景深，原谅我，我不能没有你。景深，景深，景深，喂，景深，景深晕倒了，你快来！我们现在的关系，只能暂时把他安放在你这里。你不是恨他欺骗你吗？ 心软了，他一直都在保护我，是我误会他了。你去休息吧，我来照顾他。让他们烧一颗香，烧了他，烧了他，烧了他。 他呢？我让他去休息了。这里是我家，陈延川暂时找不到这里。林山，我爱了可嘉很多年，他大学是落水，我拼了命就得起来。当我醒过来的时候，他对父亲含情根深重，他结婚的时候，我偷偷去看了他，然后一个人醉倒在马路边，我承受不了失去他的痛苦，所以我就选择了逃避。 你想说什么？林伯父突然遭遇不测，我立马就回国了，有好几次差点失去他。我确定，我以后再也不帮手了。当他同意我的求婚时，我以为我能够一直陪在他身边，直到我被乔宇威胁。你真的很无脑，总是让他陷入危机。这一切发展的太快了，我的一举一动全都被别人监视着，我根本没有机会解释。不管怎么说。 我还是很感谢你这段时间对他的陪伴，我可不可以有件事情再请你帮忙？我会照顾好的，这都不用你说。不，是可夏的女儿安乐，之前父亲还对她下手，于医生联系我安住，救了她。可夏的孩子，安乐状况好了过后就被人抢走了，我认为这件事是程延川做的，可是我现在就是个废物，你可不可以帮我找到他？
那你为什么不告诉可夏？可夏还不知道安乐还活着，不能再让他陷入险境，更不能让他再次失望。程延川，我杀了你！那事到如今了，你还是这样呢？还是你不想活了？我是不想活了，拉你一起下地狱我就赚了。杀了你就不能再伤害可夏。你果然是优秀的商人，连死都要拉我一起垫背，多跟他学学，把他给我打残了，送到派出所去。死对你来说是种解脱，那偏不让你死。哎，可夏不是有坐牢的经历吗？正好送你进去，补全你跟他的这一段人生经历。你可是我在家族会议上公开承认的女朋友，你要当着你男朋友的面维护别的男人吗？锦盛，我要带锦盛离开，我不介意拼个你死我活。你个废物，你喜欢就带走啊，非要说什么你死我活，多伤感情啊。头部轻微脑震荡，医生说需要静养。林善，可不可以帮我个忙？程景深是我最重要的人，我希望你能带他离开这里，暂避风头。我相信他一定能东山再起的。我带他离开，那你怎么办？我一定要让程延川和乔宇他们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真是拿你没办法，我一定会督促他赶紧爬起来。关键时刻还是闺蜜靠谱，有你真好。照顾好自己，等我回来。这是哪儿？这是我在林城的家。林城，是他让你救我的。我看你差点被打死，把你捡回来的。这是我名下的产业，你赶紧振作起来，我还想早点回去见可夏呢。看来老天不想让我死。老天想不想让你死我不知道，既然我救了你，你就好好活着。我在国外听说过你，商科学生眼中的神，这点小事不难吧？我现在不过是一个地狱不收的恶鬼，谈什么振作。程景深，别逼我揍你。可夏一个人面对程延川和乔宇两条毒蛇，我不放心。这么努力工作，想想小白脸啊。你已经是继承人了，50%的股份什么时候兑现？老头子让我签的协议里面有一条，是要我在一年之内生下程家的第四代，要不然这地位不稳啊。你爷爷已经去世了，可是合同的约束还在，还得麻烦林小姐帮我生个孩子，等我掌控了程家的根基以后，那50%的股份立马给你。你女人那么多，流落在外的私生子随便找回来一个不就行了吗？你以为是谁都有资格给我生那么多？我就喜欢程景深最爱的女人，那感觉想想都刺激。你做梦！你最好想清楚再说。你如果不同意的话，我会不惜一切代价毁掉丽清集团，那可是你那个老父亲留给你唯一的联系。你确定你现在有能力跟我抗衡吗？还有你那个旧男友，你以为把他藏起来我就找不到他了是吗？现在给你两个选择，第一，收拾东西搬我家去，第二，我去林城找到程景深，然后把他挫骨扬灰。这就是程家的实力吗？这么快就找到景深了？我得想办法拖延给景深恢复实力的时间。陈老爷的死亡真相也查一下，去程家也许对我有利。我可以搬去程家，但有条件。第一，两家公司合作共赢，我想让立秋更上一层楼。没问题。第二，先培养感情，没有感情的孩子是不会幸福的。我只是想让你帮我生个孩子，你居然想得到我的感情。行，那得看你本事。最重要的一点，
不可以违背我的意愿强迫我，否则我不介意鱼死网破。没问题，顶多我出去外面解决了。收拾好东西，我明天去接。可夏，喂，可夏，我学了首新歌，唱给你听啊。林深，明天我搬去陈亚川家，以后通话可能不太方便，而且他知道景深在林城。你要和陈彦川同居？嗯，陈彦川他威胁，不过这样也好，在他身边有利于调查陈老爷子死亡的真相，这也有可能给景深能争取更多时间。你这样一不小心就会把自己赔进去，值得吗？值得。景深现在落到这样的地步都是因为我，我想帮他。你去找于医生开点迷药，如果陈彦川不顾，放倒。云深，还是你想得周到，我这就去找于医生，你帮我照顾好景深。可夏，你想保护他，我想保护你。老东西，你算计了一辈子，最后还不是被我给揍了？那种窒息的感觉，很痛苦啊。可你不知道的是，我在这个程家待的每一天都是这种窒息的感觉。我想了一千种方法，一万种方法，我到最后，我还是觉得那只能闷死最贴切。看着你盯着那不甘心的大眼睛，你说眼睛是真爽啊！明天是我妈妈生日，也是程景深妈妈的生日。你俩妈妈是同一天生日吗？那同一个妈妈肯定是同一天生日，只不过我是私生子，程景深他明明都不如，为什么他能叫妈妈，我就只能叫二婶啊？程景深最爱的女人现在是我的了。算你命大，不然姑奶奶给你开瓢。原来程延川和程景深同母异父，竟然狠毒到连亲妈都杀。既然你的母亲是你的软肋，那就攻心为上。宿醉头痛，喝西红柿汁就好了。咱们才刚开始同居呢，你就摸清楚我的爱好了？你想多了，只是单纯的手痒，下个厨而已。尝尝吧。昨晚你喝醉了，说今天是你妈妈的生日。我昨天还说了什么？你说你很想你妈。你厨艺真好，谢谢。陈延川，这场夺心游戏正式开始。准备好回去了？准备好了。程景深，你怎样对待陈延川那是你们程家的事，我希望你以后不要再打扰可夏。你什么意思？字面意思，自从你回国以后，可夏因为你遭了多少罪你不知道吗？你保护不了他，就离开原团，我会想办法带他走人。林山，我知道你的心思。其实你对可笑。既然你已经决定回去，有个事你得做好心理准备。可笑和陈彦川几个月前同居了。真的选择他了吗？见到旧情人这么激动，我这个男朋友很不开心的。
景深。林小姐，哦不，程夫人，找我有事吗？你叫我什么？我叫错了吗？你不是已经跟程延川在一起了吗？程景深，这么着急跳出来找路，你现在确定有本事帮我宰？我既然敢回来，自然做好准备。鹿死谁手，还未可知。好，拭目以待。哎，对了，可夏现在是我的未婚妻，虽然你被逐出了家族，但是兄弟情谊还在，你现在就应该恭恭敬敬地叫他一声大嫂。我可安排了十几个狙击手在外面。他真的当了程延川的未婚妻吗？相比较你，我倒是更乐意他选择程延川。毕竟他不爱程延川，无爱则无伤。干嘛生这么大气？为什么乱说话？为什么说我是你的未婚妻？当然是为了你出气啊！你可是程家下任家主夫人，当然了，也是为了刺激程景深。看着他那张要死不活的脸，我就刺激。哎呀，不是说好了培养感情吗？怎么对我横眉冷？难道对程景深于心？你总是用他来威胁。在吃醋？那我要是说真的在吃醋，不信我吃醋，那我好心疼啊。我不，你呢，来给我当助理，咱们朝夕相处，总能让我堂堂立秋集团董事长给你当助理，倒也不是不行。下几个大单给立秋、啊、当然，便宜总要给自家人的吧。今天怎么有空来公司？过来看你啊！陈冲，去死吧！阁下，阁下！陈延川，我要定！快叫救护车！哎，别动，小心伤口疼。好渴。别动啊，我去叫医生。果然是长期缺爱的男人，一点好就足够他心动。傅星寒入狱以后，林家别墅被法拍，我拍回来了。我去里面看过了，所有东西都还在，很完整。程先生，谢谢你。那个刺杀你的人怎么样了？要不然请查一下公司吧，我可没有那么多条命救你。林小姐可是属猫啊，有九条命。你才是属猫的，你上下十辈子都属猫的。我可是真的有点喜欢你了，别辜负我对你的心。可我还没有对程先生动心，请陈先生继续努力。谨慎，再等等我，我再努力了。你为什么总要把自己弄得伤痕累累啊？景深他等你伤好了，我们一起去国外吧，以后再也不用管程家的纷争了。我现在的存款够我们过好这一辈子了。我带你去看大草原、原始森林、天大地大，没有必要让自己一次次的受伤害。我不能走，如今我能牵制程延川，暂时能保证景深的安全。我答应你，等我找到了程延川的犯罪证据，将他送进监狱，我们就一起出国旅行。所以你还是要牺牲自己保全程景深，对吗？哪怕他一次次的让你受伤害，你还是要尽全力去保护他。你就这么爱程景深吗？景深是我身处深渊时的救手，他是我心甘情愿一心都想护住的人。好好休息，心甘情愿付出一切，程景深他不配。这一幕
还真是似曾相识啊，好可怜的一对怨偶。乔宇，我呢现在已经被程家阻止，他有程言川保护，你还有什么筹码威胁我？呀，还真有。韩洛，现在我有资格跟你谈谈了吗？你这张脸还真是一直让我魂牵梦萦。安乐在哪？你有什么条件？我要你。不可能。你连自己的亲生女儿都不管不顾了吗？什么意思？意思就是安乐是你和林可夏的。当年傅星寒对林可夏恨之入骨，压根就没碰过她。结婚当天，他给你们下药，他把你送到林可夏床上。他本来是想诬陷林可夏，结果你远走高飞。为了求证林婉瑶的话，特意给你们做了亲子鉴定。除了结婚，条件你随便看。可我。谁想要你啊？陈景深，我要你以未婚夫的身份陪我参加我表哥的订婚宴，还有我要你公司的全部股份，当初你吞并了乔家，这些都是你欠我，不要挑战我的耐心，否则我就杀了你。好了，别哭了，早就说好跟我一起去国外的。我不相信他会跟乔宇在一起，他明知道乔宇害死了我跟他的孩子。人心是会变的，在他看来，你现在和程渊川在一起。还有一件事情我一直没跟你说，程景深要把他所有的产业转给乔宇。我不信。你陪我演场戏，我想让可夏对程景深彻底死心。林可夏不是你闺蜜吗？要我配合你，你能给我什么？程景深经营的公司在我的名下，我把所有的股份转给你。事成之后，我带着可夏离开，程景深一无所有，自然就是你的囊中之物了。这个可不好做啊，程景深可不是那么容易受人威胁的。没必要跟我演戏，我早就知道了安乐的下落，想要带走孩子，轻而易举。既然知道了，那为什么不去救孩子呢？安乐自有程景深去救，我在意的从来只有可夏。我只想带他离开这个伤心之地。我们一起去国外吧，这里已经没有什么值得你去留恋的。明天是我的生日宴，我想见他最后一面，远远的看一眼就好。来，小姐，漂亮的不少。是啊，来，小姐。安乐还活着，这份生日礼物。你满意吗？你说真的。大家好，我叫程延川，欢迎大家来到可夏的生日宴会。借着今天这个特殊的日子，我有一件期待已久的事情一直想做。应该不会要求婚吧？可夏，嫁给我吧。嫁给他！你愿意？好浪漫啊！恭喜恭喜啊！谢谢小姐。你先照顾好宾客。我去补个妆，早点回来。等结束以后，我带你去见安乐。答应程延川的求婚，就让你那么开心。答应程延川的求婚，就让你那么开心。能嫁给程家的继承人，那自然是开心。
可夏，你们孤男寡女的共处一室，我这个准老公会吃醋。你要是怎么跟你的前男友纠缠，我可就要收回我的礼物。你是不是被他威胁了？我是心甘情愿答应他的求婚。我和可夏的婚礼会邀请你过来的。林山，我准备好了，轻装上阵，出发，开启新生活。林山，我不能走。可夏，你不是答应跟我去国外吗？是不是程景深又跟你说什么了？你哭了，他欺负你了。我去找他。林山，对不起，我食言了。程言川、乔宇，既然你们逼我，那就正面迎战吧。亲爱的未婚夫，我思来想去，我觉得我们还是应该重新举办个订婚宴，盛大一点。什么时候带我去见安娜？只要你把这个亲自送给林可夏，我就带你去见女儿。我就爱看有情人终成怨偶的戏码。够了，风也有个限度。这暴脾气倒是越来越吸引我了。你不送没关系，我派人送去给我那个被林可夏迷得五迷三道的表哥。这是你的好表妹乔宇的戏码。真聪明，他对程景深情根深重，这个订婚宴就别去了，我给拒了。为什么不去？这个可是战书，不许去。怎么，你吃醋了？你那表妹可欺负到我头顶上了，不反击可不是我的性格。不是乔不乔宇的问题，是我说不许去就不许去。程言川，我刚刚开始对你有一丝心动，你确定要限制我的自由，摧毁那一丝丝的心动吗？放心，会早点回来的。林可夏，老子给你守身如玉的，你还长脸了是吧？程景深，你不想要你的女儿了吗？这场订婚我不同意。他怎么来了？你以什么身份反对？我的表嫂还是程景深的大嫂？乔宇，你送请柬的时候不就是想让我出现在这儿吗？我来了，你想看我哭对吗？不过我今天是来搞破坏的，就算是陈言川来了，你觉得他是会护你还是会偏心我？林可夏，你这么轻描淡写是真的不在乎我？虽然在这场闹剧里我是被逼的，可我依然希望你能有一点在乎我的反应。我的任务完成了，我先走了。林小姐，搞砸了我的婚礼就想走了？程景深先生，你还想干什么？我说了，我今天就是来搞破坏的。程景深，你敢说我来搞破坏不是你心里一直期许的吗？我不相信你愿意娶乔宇这个心思歹毒的女人。乔宇，这就恼羞成怒了？抱歉啊，没能顺了你们的心意，我先走了，你们继续。程景深，你这是要对你大嫂做什么？新婚快乐。到底想怎样？我对你还不够好吗？嗯，挺好的。如果你不用安乐来威胁我的，我会觉得你更好。我已经开始学着怎么去喜欢你了，你还要我怎样？那你带安乐来见我。结婚前你休想。
程言川，你这样优秀的男人到底因为什么会醉倒路边？林可夏，可夏，你这个没有心的女人。我以为你生气了，再也不理我了。怎么会？听说你去大闹了乔宇和程景深的婚礼，真威武。乔宇他想刺激我，我偏不让他得逞，所以啊，我反刺激回去。对不起啊，之前程言川用安乐威胁我，所以我才说不能走的。安乐还活着，我女儿特别可爱，你要是见到了一定会喜欢的。林可夏，你的未婚夫现在在我的床上。这有什么稀奇的？你们俩之前不是还有个私生子？你别得意，你以为嫁给程言川会幸福？他可不是什么本分的男人。没关系啊，他之前睡过的女人都过一个火车了。你爱程言川，我跟他只是工作而已。你什么你？姑奶奶要睡觉了，没空打理。你的状态好像突然不一样了，来，啊，这儿。自从知道安乐还活着，我就觉得人生有了新的希望，而且我有感觉，陈景深一定有苦衷。咱们都是一起长大的，我了解他的为人。咱们已经很久没有这样轻松的待在一起了。你是什么时候回来的？突然像大英雄一样就把我救出来了。你和陈景深试婚纱的那天，我在婚纱店外不敢打扰你的幸福。我得赶紧去酒店找陈彦川。跟他做什么？陈彦川对我动心了，我得趁这个机会进一步牵制于他，给他扣上出轨的帽子，这样就能早早找到安乐的下落。如果找到安乐，你愿意带着安乐和我一起出国吗？你为什么执着于出国呢？没事，我去问问。因为我希望和安乐阁下过完这一生，我会把安乐带回你身边。我带你去酒店，记得带上于医生的迷药，别让自己吃亏。陈彦川，你和林婉瑶鬼混，我好心叫你回家，你居然强迫我。我们约定过，不可以违背我的意愿碰。你混蛋！可夏，结婚吧。我会对你负责的。林医生，程景深，我已经把安乐秘密带回家了。好，谢谢你。哎，别走啊！今天我过来是告诉你。昨天晚上我已经和可夏同床共枕，她已经答应嫁给我了。你强暴她了？过程不重要，重要的是她现在是我的人。我不在乎你们之前那些破事，但以后少来招惹我家可夏。哎，对了，没准啊，十个月以后你就可以当我和可夏孩子的二叔。你被陈彦川欺负了，你这么气势汹汹跑过来就是为了兴师问罪？你这个样子，来，听我说，景深，既然你今天来了，我们就开诚布公的聊一下。我们之间有太多的误会。你的确有苦衷，你愿意相信我吗？你是想问安乐被陈彦川抓走的事吗？你知道那天陈彦川跟我求婚，我原本打算远远地看你一眼，就跟林山出国生活，再也不回来了。不准走，你是我的，你是我的。是你的，是你的，
那天陈彦川跟我讲安乐还活着，说是礼物，其实更像危险。我不得不答应他的求婚，但又开心安乐还活着。你那天突然跑过来质问我时，我是为了安乐活着开心，不是因为陈彦川的求婚。我明白，当时是我失控了。那你要跟我道歉。好，我道歉。不过我要补充一点，林珊已经将安乐救回来了。当初是我救下了安乐，安排于医生给他治病，但是后来被陈彦川给抢走了。我们家林珊就是厉害，不愧是勇闯原始森林的女中豪杰。可巧，还有一件事，安乐其实是我们的亲生女儿。你婚礼那一天，我被傅清寒设计，所以跟你洞房的人是我。真好，自始至终都是你。所以这段时间发生的一些诡异的事情，都是乔宇用安乐来威胁我才做的。我相信你啊，那我们现在算是和好了吗？和好了，以后我们要一起降妖除魔。可是安乐。安乐的事你不用担心，现在你要想想，安乐需要一个弟弟还是妹妹。程先生，那你要做什么呀？程言川刚刚胡说八道的时候，我真的吓坏了。说什么事儿？我怀孕了，是你。李万瑶，你最好赶紧自己去把孩子打掉，要是让可夏知道，我弄死你。可夏，又是你，又是你，一定不放过你。给你500万，除掉林可夏。林婉瑶，没想到你还会玩绑架这一套。牙尖嘴利，我通知了程景深和程延春，你说程家兄弟哪个会先来？还真是长了张祸水的脸，这些男人个个都护着你。如果我把你杀了，他们会不会疯掉呢？可夏，可夏，竟然同时来了，看来他对你们很重要。那就让你们亲眼看着他死。别慌，在这之前，我要让你们知道这个女人有多蠢。当年林可夏落水，是程景深救的人。傅星寒为了复仇，抢了程景深的功劳，成功俘获了林可夏的芳心。你们说他是不是又蠢又瞎？我谢谢你啊，替我解答多年的疑惑。程延川，你为什么会喜欢林可夏呢？你知不知道你抢过来的孩子是林可夏和程景深的女儿？她为你最讨厌的人生了孩子。不在乎是谁的孩子，她已经答应嫁给我了，我们可以生很多孩子。把刀放下。没想到你居然也成为了情种，我对你的感情终究是错付了，那就送林可夏下地狱吧。你居然杀了我。可夏是我这么多年唯一动过感情的女人，谁都不许伤害她。你们谁是孩子父亲？她都怀孕一个月了。我是。闪开。可夏，你想吃什么我去给你买。我想先休息一下，我困了。好，我陪你。你俩出去。可夏的孩子是你的吧？没错。你倒是挺厉害，我每天陪着可夏都被你有机可乘了。你好好照顾可夏，我回去看看安乐。林珊，你对可夏……很抱歉之前对你有所隐瞒，
是可夏让我带你回林城，祝你东山再起。是我和乔宇制造了那次见面，我想让可夏对你彻底的伤心。之前想要他对你彻底的伤心，我好带他离开这个是非之地，但是我想的太简单了，以后他想保护的我也会一起保护。林山，很抱歉之前在林城对你说的那些话，还有谢谢你，你用心照顾好可夏就是对我最好的感谢。甜吗？嗯。陈一川，你干嘛呢？嘘，别说话，我在听宝宝的胎动，这孩子听起来就很聪明。胎动啊，要四个月才能听到，你现在听到的是腹动脉血管跳动。给大家宣布一个消息，我的太太可夏怀孕了。各位，按照老爷子生前遗愿，程延川先生从即日起获得家族管理权。凭什么你们获得这么多的优待？李婉瑶那个废物绑架还做不好，还得我亲自来。怎么又绑架我？你和李婉瑶无不无聊，之前李婉瑶就死在这，说不定这儿还有她的一缕冤魂呢。你想步她的后尘吗？别急，程延川和程景深就在来的路上，我要让他们看清你的真面目。上次李婉瑶也是这么说，可结果呢？被程延川杀了，捅了几十刀。对不起，可夏，又让你置身于危险当中。程景深，放开你的脏手。川，从小到大你打架不足，学习不足，论经商更不足，这歪门邪道和狠毒我自愧不如。程延川，有些事趁此机会一并解决吧。我还是觉得那枕头闷死你最贴切。这一幕熟悉吗？我说你这么痛快搬到我家去呢，原来是这个心思。程景深，不愧是你看上的女人，我这辈子玩了无数个女人，唯一对你动过一丝真心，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事到如今，我也不怕告诉你，不仅爷爷是我杀的，连你妈也是我亲手毒死的。我妈病重，你怎么下得去手？你妈要是不死，你怎么跟林可夏结下血海深仇啊？我就是要让你痛苦，让你绝望，让你跟林可夏结下血海深仇。我成功了不是吗？你跟林可夏结下了血海深仇，你也好几次被我打得半死不活的，你记得吗？啊？林可夏是我睡过的，你现在头上顶着一片青青草原呢，舒服吗？啊，简深，我肚子好痛。可夏，估计是受到刺激，我送你去医院。程延川，你跟乔宇犯的罪，我会交给法律制裁，你们等着吧。当初我可是花了重金让你把继承人条约里的把孩子生下来改为怀孕的，你说这件事情要是曝光出去你会怎么样？董事长，你有什么吩咐？我要你在最快的速度内在国外建立一家公司，起诉程家产业并且败诉，赔偿额度就是程家产业所有资产。懂了。董事长，那是犯法的呀。我记得你有个小孩挺可爱的，你老婆好像也蛮漂亮，我的宝宝会喜欢。好，我答应你。
我都听到了。你伪造成功转移的文件，我保证你孩子和老婆的安全。董事长，你安排的事情我都办完了。好，接下来我要让那个女人知道背叛我的下场。这么厌恶我吗？可是有什么办法？你肚子里怀的是我的孩子。这孩子是景深，你以为的那次那是骗你。可夏，好啊，没关系，孩子是谁的一点都不重要，重要的是我想要有点你气息的孩子。况且让他成景深的孩子，让他父子两个相爱相杀。你不觉得很有意思吗？你觉得有意思吗？做梦！来的倒是很及时嘛，不过没有用，我还是要带走你的女人跟你的孩子。程延川，我自问从小到大没有对不起你过，连我妈对你都比对我好，你还有什么不满？根本不是你妈，你根本就不是程家的孩子。什么？本来我的爸妈很相爱，就是你名义上的爸爸抢走了自己的嫂子，仗着自己是病秧子，求着老爷子要娶了妈妈。你只不过是我妈哄骗病秧子的一个工具而已。嗨，弟弟，你不觉得两个很像吗？同时爱上了一个女人。论商业才华，我干不过你。老爷子甚至不惜耍心机，让我生个孩子过继给你，让你来当继承人。也不行。可夏，可夏还是跟我走吧。我又有钱，长得又不赖，对你又好。我已经把程家所有的钱都转移到海外了，就算他有一天把公司抢回来，那也只是个空壳公司，一分钱也没有的。你肚子里面怀的是别的男人的孩子，我也不介意，你还要我怎么样啊？你跟我走好不好？不，我宁可死也不愿意跟你这种人渣在一起。你谁也不要脸、啊、住手。严川，别以为威胁律师转移财产就万事大吉了，不过是他伪造的假象而已。你跟他的对话我全程都在听，并且录了音，已经把所有证据交给了警察。现在你名下身无分文。唉，没想到最后还是败了，那又有什么关系呢？陈川，你别乱来！可笑可笑，你跟我走吧，要不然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陈川，你疯了！都放下，要什么我都给你。都放下，把刀放下。好啊，拿你来换呢、啊。好，就你来换。可夏，别担心，我已经把安乐救出来了。程景深很聪明，他一定有办法解决危机。弟弟，你说为什么我们非要搞到这一步呢？哎，我改变主意了，我先杀了可夏，再过来杀你。
脏中毒，没救了。我这辈子当不了你的伴娘，也没办法继续保护你了。程青石，云山，你放心，我一定好好保护他。如果下辈子我们啊不，我答应你，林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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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程延川因故意杀人罪、绑架罪、转移资产罪数罪并罚，经最高法裁决，判处程延川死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死刑立即执行。景深，我爱你。我也爱你。妈妈，